这个 Standby Mode 超级好用，只要插着电就可以使用。它有几个模式，第一个是时钟，第二个是照片，第三个是这个大时钟。其实大时钟也很美，你看可以换不一样的时钟，超级美。然后每个都可以自己去定义哦。然后回到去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时钟也可以换去不一样的。除了这里时钟可以换哦，你这里的话也可以换去不一样的东西啊。比如说你可以看天气啊，你可以看今天有什么 event， 或者是你有什么 reminder， 全部在这里。所以我通常都用时钟跟月历放在这里，可以看一目了然。重点是晚上关灯的时候，它会变红色，超级保护眼睛的。